收看电玩宅速配，我是主持人陈威。喜欢恐怖游戏的玩家最近是不是都有注意到一款类似的游戏即将上市了呢？而且还是曾经参与过《沉默之秋》《死魂曲》的制作者推出的哦。野狗子怪猎头终于有上市的日期啦，赶快一起来看看什么时候会推出吧。怪力性百万亚瑟王环正式上线，怪力性百万亚瑟王环街头玩家见面会来啦 ！PSP 主机及超多好礼送给你。9月7号晚上6点，我们这里见。由曾经参与过《沉默之秋》《死魂曲》的制作人外山圭一郎推出的《野狗子猎头怪》，即将在11月8日推出啦。游戏的背景设定在人口密集的九龙，其中潜藏着许多伪装成人类外貌的怪物野狗子。玩家将会扮演失去记忆且不存在实体品鬼，寻找野狗子并将其消灭。虽然说是曾经参与过《沉默之秋》《死魂曲》这些作品的参与，但是游戏风格可说是完全不同。从目前的画面看来，玩家操控的品鬼并不是手无寸铁的被追杀，而是能够附身到人类身上，使用路人的生命力，并使用血液制造武器进行强力的攻击。游戏将在11月8日上市，而且会有 PS5 盒装版。想要一探九楼成真相的玩家们，千万别错过喽！